大宝自己不舒服，还在照顾弟弟。都说了不要让你去黏着哥哥，这下好了吧？你也咳嗽了。双胞胎一个生病，另一个也会。反正我也跑不掉，我们是双胞胎呢。我早晚也咳嗽，还是没逃掉。而且我也想尝尝哥哥的药。你傻不傻呀？连我的药也尝。你看哥哥对你好不好呀？好，但是我以前对你这么不好，你还对我好。闹归闹，吵归吵，最后你生病了，哥哥必须要照顾你呀。大哥，你出去吧，这有小病毒怕传染给你。弟弟说的对呀，要不然你出去玩吧，妈妈在这里看着二宝就行了。我不要出去玩，我要陪阿宝，因为阿宝生病了，我心疼他。我不要出去玩。你出去吧，你还没有好呢，好不好？这大概就是双胞胎的感情。不要出去，就算生病也要陪着彼此。在这陪着他。那现在把药喝了，你们俩把药喝了，等好了你们就可以一起玩了，好不好？好。这2天气温下降，俩人晚上咳嗽的觉也睡不好，家里一直都备着这个金镇口服液，它是为全年龄段宝宝、儿童、青少年研制的，成分温和剂量也根据年龄区分得很清楚，而且里头不含麻黄、苦杏仁等不友好成分，口感甜甜的，一起干杯，咻一下就喝完了。不会画着长颈鹿飞舞的简笔，将美好赠予